今日，请坐。各位同心午安，大家好。足歹势，我袂当用好多话甲恁互相参详吼，我还是用我第三种的语言啊跟你们讲话。我是高沙族原住民泰尔族，住在苗栗，吹苗栗的，讲客话嘛，唐爱说的哈。好，非常高兴今天我们来思考，我们来到台湾民政府，无论是从听的也好，或者是朋友介绍的也好，或者在报纸看到的消息也好，我们都来到这个地方，为的是真的是看见台湾需要改变，台湾这样的情况跟生活的状况，真的是需要我们大家的看见为什么需要改变。那这一堂呢，我用最浅见的一些的题目来思考，用公益来在我们本土台湾人能不能落实，或者是能不能看见公益的存在。那当然谈到公益，表示因为没有公益，看见正义的存在，是因为地方领域生活文化不同的环境之下，没有正常不正当，而且事实常常会被扭曲。话说8000年或400年的台湾历史谈起，很难看见台湾人生活在社会正义与不公义的比较下，有多少的人可以影响人与人之间的正常生活做担当，会有其中多少人与环境不同的生活文化下，到底有多少的伤害，到底有没有人受到注意或是做一些弥补。但是我们可以认识到的是，台湾人却对公平与正常化的生活仍继续追求，这也是我们做本土台湾人最起码可以知道的一件事情。在无论是8000年或是10000年，这个是一般来说是没有历史文字的记载，因为台湾高沙族本来就早就在七八千年前，或者是有的人说15000年前早就已经存在台湾。那是因为有文字的历史记载，所以一般人都会说我们台湾的历史400年。我在神学院，基督教的神学院读书，然后我们对流亡政府中华民国的教育之下，常常说400年的历史，好像把我们台湾高沙族的历史被抹杀掉，对我们台湾的高沙族来说真的是不公平，而且是我们也期待着说我们也应该真正的台湾人也活在这个台湾不同的族群之下。就像我们有一些年轻的高沙族同胞呢，来到都市很容易迷路，因为字太多。我40多年前到大湖或是到苗栗，有时候真的不识字，对中文不是很了解。那时候我也不敢讲说这个所谓的中文。我都是用打印，改打印过来入啊，等你个蛮高兴改打那个你们发一梦的过来的咯。你看，好像我们都在联合国，因为你们，只要在座的台儿族也不一定会听得懂
我胎儿族所讲的话，因为我们胎儿族有六种不同的方言，就像阿密斯有六七个不同的方言。那目前原民流亡政权原民会方言母语认证的有42种方言。那这种那么多种的方言当中，那受到真正的公平的待遇有多少，这个实在是很大的怀疑。那有的是刚谈到说到平地原住民容易迷路啊，是因为道路不一样，这个是奇怪，怎么有中正路直然后跑到那边，怎么又跑到 中山路，然后中山路再拐过来，你本来是直的，还有什么北平路，诶，奇怪，这应该是直到那边，怎么又路又不一样，哦，这个给我们搞混，所以容易迷路。还好有平地弟兄姐妹也会帮助迷路的高沙族青年做一些的导引，就如有一些平地汉人的或是喉咙狼哈甘银到山上，有时候也会迷路，诶，迷路到什么程度呢？悬崖峭壁掉下去，谁会去救他们？谁会去帮助他们？那些尸体不是空中飞那个直升机好像说，哎，这个都是我们消防人员去拯救的，实际上都是原住民高沙族同胞去把那些掉下去的平地啊，把它救出来。虽然有的是尸体，但是原住民这样帮助了，然后最后的功劳还是交给那些消防队员，哪里会看重原住民啊？原住民给他一瓶酒，给他便当就好了，就了事了。这个太多的不公义，活在这种山上，活在平地，那我们怎么去改变？那今天我们来到台湾民政府这个地方，让我们再一次看清楚。然而在这个现代住在台湾的台湾人呢，就是平常秘书长所讲的 The people on Taiwan 跟 The people of Taiwan 不一样。那住在台湾的台湾人是因为受到现在大中国主义流亡中国人殖民掌权下已经麻木不仁，是习惯性的受到外来政权，还在他的教育之下呢，已经不需要追求真正的公平正义仁爱生活环境，因为不敢说出事实，也不敢说出真正的心里的话，因为怕从28事件白色恐怖整个的这样历史过程，我们都不知道真正的历史。当然我们在座的我们的前辈，我相信你们也听到正反面，还听到无论是绿色也好或是蓝色也好，这些他们说出的整个的文章里面都可以去做一些的评论。那到底在流亡政府的继续骗自己或者是来安慰人民呢，或者是一般秘书长所讲的给他不到房间啦，现在台湾人还是民进党中华民国的民进党给他不到房间。但是我觉得说不只是做错房间了，还要强制本土台湾人 The people of Taiwan还要挤到那臭气冲天的房间，那什么时候才走出来而且离开呢？来吸取公益的新鲜空气的环境上，这就是我们今天来到 TCG 台湾民政府的一个最好的开口，就是契机，让我们来到这个地方的目的。那当然每个人都有不同的目的，那暂且就按着这个篇文章来思考一下，你就暂且把你自己目的放在一边，或者是大家一起的共识，看怎么决定。那
我们看看，认识我们本土台湾人，台湾不是中华民国，中华民国不是台湾，中华民国就是流亡政府，终止中华民国流亡政府。Republic of China, exile in Taipei, 中华民国的民进党，台湾民政府高沙族原住民的原来的意义，或是传统领域的回响，来回响我们全台湾人，让看见我们回复真正国际的正常地位。这是因为秘书长还有何瑞元顾问所写的新台湾论这一本，也给我们多多少少而且更正确的一个影响。那这几个问题呢，我们可以在法理自治学院可以学到，而且是找到正确的答案，胜过流亡中华民国67年的扭曲欺骗教育。因为篇幅所限呢，我们来看行公益的本土台湾人呢，他的标准度、能见度、破坏度、落实度及扩展度，来彼此互动来学习。那 The People on Taiwan 在1945年9月2号以后呢，才是 The People on Taiwan， 以前就是 The People of Taiwan。 那这个两个是最重要的关键词，也是最重要的，让我们更清楚真正的本土台湾人。那当然有的人不同的解释，那就像我们几个高沙族的同胞说，哈，你们可以推翻中华民国啊，你们可以胜过这个国民党啊，啊，你们可以胜过这个大机器啊，大动物啊。我说那就来看看嘛，我们大家一起来认识台湾民政府。那所以来到这个地方，对我个人我自己的认知当中，我们看看本土台湾人，在我神学里面也听过本土神学院本土神学出头天神学，这个字呢，实际上真正的意义说，认同在地的文化与重视母语的普遍化。我们1971年、72年，当一个加拿大的宣教师，穆克里牧师到我们泰尔族的地方，先学泰尔族的话，然后以罗马字，首先是原来是用罗马字来写，来甚至来编撰来写我们泰尔族的母语。后来当时新闻局长是宋楚瑜，那他强迫不能用罗马字，那也不能用英文字母。后来这位穆克里宣教师呢，他想尽办法，那不然的话就用 Bobomofo， 哎， Bobomofo 还可以吧，因为 Bobomofo 对所谓他们的认为的国字呢蛮接近。 Bo 好像说像我的名字雅乌夏，在汉字来讲说雅福夏德，但是我真正的名字是雅乌，那跟那个雅福真的差很多。他们要叫我雅福，我因为我们习惯了说哦雅福，那认识我的人不会讲雅福，一定会讲雅乌。但是用中文来讲说，我现在台湾政府的身份证是雅福夏德。那用台语何罗为安怎念？雅福夏德，我完全无讲呢。什么是雅福夏德？哎呦，唔是雅福夏德呢？有听到无？雅福甲雅福完全不一样啊！恁讲是雅福，阮台儿族雅福是那个丁啊，
流出来的那个汁啊，那个我们叫做阿霍呢。所以很多的牧师跟我讲，看说阿霍阿霍阿霍。不过我没有计较，因为我们都在开玩笑。所以这些在这位宣教师呢，他蛮辛苦。有一次被新闻局的人员在新竹县五峰乡，在那边教泰尔族的母语的时候，那新闻局的人就当场就请他出来，然后就带他们到台北新闻局那个地方。这个"波"呢，我们把"波"改起来，就是圆圈。这个"波"在圆圈呢是 "v"，所以像哑巴，你不能说哑巴嘛，哈。所以我们那个这位宣教师呢，蛮聪明，他把那个"波"改为 "v" 的话，哑巴，所以这个"哑巴"是"巴巴"的意思。后来新闻局的人就来看说，你们竟然篡改国字，所以叛乱犯啊，带到台北，还好没有被杀。那个是将近60多岁的宣教师，当场叫他们跪下，叫他跪下来，这样跪下来呢，哇！我这样听到的时候，我自己蛮感伤。那这是蛮严重的，是因为他们不知道自己不认同当地的文化跟母语。那像 Exile 在我们圣经里面，基督教的圣经出埃及记那边写一个摩西带领在埃及受虐待400年的以色列人离开埃及，这个 Exile。所以我来到台湾民政府，给我更大的吸引就是本土还有 Exile 啊。那这些被虐待而且受压制的400年的历史当中，的的确确也碰到我们现在的本土台湾人受虐待那么严重，那当然有一些年轻人都不知道历史了，那也不知道意识到底现在的生活，好像说，哎，我为什么要反抗？有的人说，我们为什么要反抗我们的国家？我们为什么要抗议我们自己的政府？我们的爸爸孩子可以反抗吗？哇！我愣住了啊！竟然把国民党最劣老辈，哇！真的给我们吓一跳，都真的是教育成功行功呢，哇！所以最起码我们来到这个地方，这样的观念由大家你我来做改变。然后高沙族呢？在1993年到1996年的证明运动，然后为了证明，有几个传道人，有这个年轻人被判刑3个月、5个月，然后在1988年还我土地的1992到1993的还我土地，这些，哇，这个国民党厉害耶！头前的镇暴警察是谁，你知道吗？拢是台湾原住民的警察，然后阮这边3000、2000的原住民在遐抗议游行抗议，啊不，嘿咻咻啊，相撞的时候一看啊，头前拢是原住民的青年，镇暴警察都是原住民，结果家己的人啊是安那，所以有的人说啊，我的牧师在遐啦。我还有生死底下，所以有的人不敢了，所以我们就在那边，当然也会也一面碰一面撞，就艺术艺术了，因为都是拢熟悉，家在熟悉呢。哦吼，假如不认识，真的有好几个被捅呢，那个长的那个棍子捅到下半体都有，有几个都被撞到，这蛮可恶啊。在我们的秘书长、蔡总理和顾问，他们论述了那么好的一个
我们整个台湾历史能够回到自己的正常的地位。那这个论述呢，不是今天、昨天晚上、今天、明天你听到以后你就会了解，多多少少会了解，但是不一定吸收得那么快，所以还是也请大家回去在网络上或在能够买这一本新《台湾论》，多看几遍，然后有空的时候还是回到这个地方来彼此互动。那这样认识多，我最起码来这边当然比不上我们的副主席哈。那我来这边才十几趟而已，副主席是三四十多趟，他们都几乎每次都来。那当然是有的是路途遥远，不过也可以在网路上都看。那对我个人，在自己的人生里面，真的可以看到给我更大的吸引跟影响。那今天我们真的是要看看，到底公益的本土台湾人在落实扩展度呢，也可以帮助本土台湾人，甚至我们整个台湾人到日本、美国，甚至于全世界。不是不可能，这个也是我们台湾民政府一个最最远的一个目标，不是只有我们在这个地方得到行公益，而且非常好的生活圈，能够适时显露在所有的本土台湾人，无论是任何人在台湾感觉到，台湾就是遐尼好，台湾就是美丽美丽岛，哇，下下叫大家高兴说。听到台湾，真好。听到台湾，哦，很多的笑嘛。所以，因为我看到我们几个，我请我们几个原住民来 echo 一下，来反映一下，我们唱一首歌，这样才会带动大家。不然的话，人家你们会很累啊。那我们来试试看。sa uwa pinang ciro kora ita tan kita mo kwasin ramat o ini ciwas makula o mungkin mak kaya dum sa ni uwa sa yuri ru sakai wa kora kita mo kwas kora i sin ramat nah nahi nahi 好，我就请我们在座的来那边的原住民，我们高沙族，新达玛子，新达玛的意思就是怀念的哈。怀念过去祖先留下来的刻苦耐劳的精神，怀念土地传统领域留下来的血汗，让我们一起持守，怀念跟不同的族群生活在一起，这个是我们最重要的意义。请沙盖解释一下怀念，台语不要紧，好了喂。哎呀。阮这高山民族会当开始用台语甲在座的同心吼，互相勉励甲鼓励吼。恁的手毋通听，讲袂举悬，来甲我鼓励一摆，好唔好？是那物事？咱早期咱的咱的老爸阿公阿嬷非常用心努力打拼。但是，阮即马少年人爱思考伊所行的路，所以即首歌或是个做一个纪念加思念。咱开始用阮的歌声啊，献乎在座一个在座的好同心来听看卖。阮这边的歌也是神和赐予咱的，好阮的，所以这就是阮的本钱啦吼。来，我们开始请。新喇嘛，新木巴拉，一花满泽水，罗嘎达森那嘿。给那哑巴打开，安那达三那依诺，
的神呐、啊、嘿，给那亚巴达嘎呀，嘿呀牛马拉哈撒回答。天大妈，谢不巴来拉维。开心话咧，觉得多谢咱台儿族嘅同胞。那实际上从无论是从文辞，或者是在百科全书里面，我不必讲，我们可以重看。其实最简单就是说，他用原来这个 right 是正常的，那他广义的。公正、公平、正义、道德、美德、正直、人性，那公平、公正、正义、真实，那圣经加上是完全完整性。那德语来讲说一样的，无论在哲学、法学和神学历史上，无论不断的不同的思考思路或是辩论的内容话题呢，那他们离不开公平正义。所以无论是分配正义都要注重人权，那无论在财富权力报酬尊敬当中以平等主义来分配正义的理论。那正义分配是，当然有的人说可能会对恶行有适当的回应或是判决，那也要用正义来做出发点，而不是什么所谓的流亡政权，他们看见某一种人就会歪歪了，就好像金鱼他也会看到不同的环境他也会歪歪。这个理论不知道哪里来的理论。好，那这些证明可以看见，实际上就正义让关键性就是要让社会和谐，事实就是事实，那有一些该改正的就改正，当然要改正一个人真的是不容易，就像你要改正快的话，就像你把自己的舌头有时候会不小心你会咬自己的舌头，那有的是夫妻之间或者是家庭之间对正义感不同的看法，那刺伤到对方或者是责备人的心有时候不舒服，但是这是难免，那有时候都要经过。所以我想我们打样有一个说，一般走路说刚好不是有小石头吗，这样碰到那个大拇指、哦、也说还怪那个小石头都是你了、哦、好像都是怪人家。那这些会碰到一些您自己生活的领域里面会多多少少做一些的刺激性，那但是关键性我们还是看看在正义方面，无论在部落、城市、社会、社区或是家庭，人怎么去协调，那才是一个关键性。这个协调呢，有的人说用理智、心灵和欲望，那这个欲望跟人的欲望和你的企图心跟想法，当然要看你怎么去解释。那这些都是可以看个人你认识的正义的程度到多少，你表现的正义感就有多少，你深度在你的生命里面，你就可以看见那里面的深层呢，可以发挥到正义来帮助周遭的人。这个也是他们所认识的，是用理智、心灵跟企图的心，用理智的心来尽各尽自己的责任。那我们来看现在在中华民国流亡政府教育下的公益问题呢，台湾历史真实的篡改，那有时候会一直用这样的名词来去编自己，
那我们说，哎 ，Chinese Taipei， 我想有的人可能听过了，那有的人可能第一次听到说，哎 ，Chinese Taipei， 哎，中国台北，中华台北，还是什么样的台北？但是我们看那个 French London 也是一样 ，Korean 上海，还有 Belgian London， 比利时伦敦，这些这几个名词实际上。原来的意思，这是新台湾论，我们的秘书长从他自己的聪明才华里面来注解 ，Chinese Taipei 就是 Chinese Exile Government in Taipei， 就是中国这个政府呢是流亡政府在台北。那就像我们在座的同心可能。明天就要准备出发了，要到印度，要去看达赖喇嘛。那达赖喇嘛他流亡到印度，所以提婆、吐蕃、Tibet， 不晓得是那个印度的地点是哪里，我不大清楚。就是流亡在印度，我们可以看看流亡西藏流亡到印度呢？那印度人会不会参与选举？有不？印度人有没有参与西藏的流亡政府做一个选举？不啊。然后，那有没有为他们当兵？没有啊。奇怪，这个流亡政权，不是跟他派的。哦。你在安那形容哦，不晓得怎么形容，有时候形容到气个。哈哈哈，都是安那吼。好，我们看看那个一样的 French London， 他也是，他们也逃亡到伦敦过，然后就最后就回到法国，才正式用人民政府开始，然后进入到。政府实体的状态成为法国独立的国家，那 Korean 上海也是一样，他们就流亡在上海。那这些名词我们可能都看过，那有些把我们误导，中华民国就是台湾，有的人是这样的。我从67年的教育制度之下，都说哎。我们是台湾，我是台湾总统，然后跑到别的国家，咱是台湾人，对，咱是台湾人，安尼选举好，迄个阿扁啊，好唔好？好啊！啊，蔡英文安尼好唔好啊？好啊！到这来，遐尼大声的。我来的还没有好不好啊，但是好不好到这边好不好啊，哇好可怜阿弟 在里面好不好啊，不好啊，怎么派个哎呀阿弟安娜醒我，哇这个都是，这些都是因为被他们控制下来，所以他们认为说中华民国就等于台湾一样。那刚刚我的在前言里面说，台湾本来就是不是中华民国，中华民国不是台湾，但是中华民国的民进党他们的决议文呢，台湾前途的决议文把它改为中华民国就是台湾，台湾就是中华民国，中华民国是独立的国家，有主管的国家，哇底下在那边画爽啊。嘎给送啊，哇这个是哦。然后这些呢我们也看中华民国的宪法里面实际上也没有看到台湾这个字，没有看到。那在1945年10月25日呢，他们把说光复节来看，哇光复节，我在年轻的时候在我们在山上的时候，哇光复节，哇光复，然后我们吃馒头啊，因为很少在山上吃，很少吃馒头啊，也会给馒头哇、啊！我奇怪，这个中国人那么会，那么容易骗吗？原住民高沙族有馒头，但是起码
不一定哦，现在不一样，你看看里面原住民高沙族，哇，勇敢，哦，才华，你看后面的那个那么英俊美丽漂亮的东西啊，然后就像大家都一样，在这个地方，够水，够强，够引导，哦，这个都是我们本土台湾人，真好。好，那两岸的奇怪，他们这个词句哈，好像两岸的中国人说那么多岸边呢、啊，我们山上很多岸边呢。黑边、黑边、这边、那边东西，哇，都是我们那个大安溪太多的岸边了，结果岸边都在那边黑道抓那个木头漂流木，哦，不管那个岸边那么多漂流木就是要钱的，哦，我们要去哪的时候，哇，被县政府被林务局抓去，哇，这个不公平啊，原来这个。很怪呢，我们从来以前真的土石流或是台风的时候好高兴呢。我们原住民台风的时候啊，最喜欢台风，因为去抓鱼，去抓鳗鱼。哦，我想台湾人嘛是拢是安尼啦，真好啊！哇，拢有土沙，哇，很鱼啊，很好哇，都下下给我吃的好高兴哇！但是。现在土石流那个台风不好了呢，都被冲掉，也就是偏偏有这个两岸这个人呢、啊。我不要，我不喜欢讲这两岸这个人呢、啊。那开罗宣言呢，实际上是一个 memo， 是他们美国、英国还有中国的蒋介石他们三个领袖在那边谈论而已，而不是真正的国际契约。然后条约，然后在国际宣告都没有，只是这样讲而已。那这样讲呢？不晓得有没有看到那个丘吉尔，还有蒋介石，还有罗斯福，还有有一个女人是谁？那个画面呢？蒋宋美龄。哇，蒋宋美龄跟那个。丘吉尔在那边谈的谈笑风生，好高兴。结果蒋介石的眼睛一直看蒋宋美龄，那他也听不懂罗斯福总统讲英语。哇 ，English conversation， they didn't know anything。哇，啊，一直么讲来讲去，哦，那个蒋介石一直看他太太，不晓得是第几个太太了。好，这些都是骗局哈。然后还好，因为旧金山和平条约讲得非常清楚，23条的 B， 美国是主要的占领全国。那中华民国这个蒋介石集团呢，应该是蒋介石集团哈、哦、受委托管理台湾而已，而不是自己的固有领土，那更遑论土地所有权。那我跟几个原住民同胞谈论这个。台湾跟中华民国的不同的时候，还不相信中华民国是流亡、哦、中华民国是我们的国家呢，我们的总统啊，讨个派啊，怎么讲还是讲不出来。我说你们可以推翻我，推翻被抓起来，好啊，你抓我啊，看看可以不可以。哇，从那时候他们以为是说整个。所有权状就在他那边，这些错误的观念要怎么跟他们谈？当然一步一步，然后有实际的一些的论述，这也是我们台湾民政府的一个真正的存在的意义。那台湾关系法是美国的国内法，像台澎群岛，为什么说关税领域区？知道吗？关税领域区这个名词是因为这个地方台澎台湾澎湖群岛36个群岛呢，这个都是被占领的地方，所以全世界只要被占领这个地方都是用这个关税领域区来做形容，跟别的国家做贸易，所以这个是
关键词哈。那无论是布希，美国布希前任总统也好，国务院也好，或者是副国务卿也好，然后在一般前几任的美国总统，他们都讲得非常确实，台湾跟他们当然不敢讲说流亡政权，那么还是暂且用中华民国都不是国家这样来去形容，所以就可以谈到说你怎么去加入联合国还是没有办法。那有一次我们几个基督教的团体也喜欢，那当时我还不认识台湾民政府啊，那时候还没有接触到，那大概十几年前我们也去美国，然后就去也是抗议说台湾，也那时候没有讲中华民国，说台湾万岁，台湾万岁，哇我也很大声哦，然后我们原住民也在那边跳舞啊，跳舞跳舞唱歌哦，然后就唱到唱给谁听呢，唱给那个建筑物听，我们要加入联合国，结果那个建筑物说嗯，你看你那个台湾人哦，他们其实这个建筑物可能也在形容 stupid 那么笨，进攻那么笨的台湾人，我们入联合国，然后就跑到联合国，然后我也去过，我也代表台湾原住民的青年到瑞士那边去谈这个 NGO， 因为我们就是非政府组织的，然后我们就在外围也在那边抗议，然后就看到那个中国人，哇中国人说你们台湾是我们的同胞啊，一家人你干什么，你不是我们的同胞，台湾是台湾，跟中国有什么相关，哇那个气得要命，脸红耳赤了，那差一点打起来，但是不能打，在外面呢拍谁个，假如我们真的把原住民的精神，哇那不得了呢。那在那个时候都看见说针对我们，记得我们的潘良华副主席他讲说，假如真的要把自己的案子进入到联合国来谈论台湾能不能进入，你必须要说服这个全世界194个国家的一半，就是97个国家被说服了，然后才坐下来谈论台湾是不是可以入到联合国。那不一定啊，但是你要找74国家跟你联署，哇那个共产党就给你刷下来，那也真的也很难进入到联合国，所以这些都是行不到路了，都不对了。那谁告诉我们？台湾民政府今天就告诉我们，我们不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不是主权独立的国家怎么可能进入到联合国正常的一个国家，那这个政府呢是流亡政府，怎么会成为进入到别的国家的一个正常的道路呢？没有办法进入到管道。所以今天我们来到这个地方，台湾只有回到国际地位。那国际地位呢简单就是日属美战，是属于就像秘书长所讲的，我们是属于日本，但是不是日本哦，日本天皇，日本天皇是属于日本天皇，然后占领呢是美国主要占领，那现在次要占领只不过是美国委托流亡政府，这个蒋介石集团是委托而已，托管而已，而不是他的领土，所以唯一可以让这个受委托的这个流亡政府能够让他离开台湾，唯一就是今天我们民政府所要求的50000个身份证的申请，4000个人以上的受训练。那50000个申请身份证给我们更清楚
只不过是理清而已。那把身份证跟中华民国国民的身份证，你把它理清，我们不是属于中华民国。有一次我上个月前，我也试试看这个我们台湾政府的，我们现在是台湾民政府，但是身份证是写台湾政府身份证。那中华民国身份证不是中华民国身份证哦，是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那我也试试看这个我们台湾政府身份证力量到什么程度，我去跨买哦。然后我不小心跟我一个 老朋友开车啊，那开杠开杠啊，哇，超过123速度了，高速公路呢，哇，超速，哇，超速了。我一看，哇，这个中华民国的警察把我拦了啊，嘛是乖乖啊，爱停呢，每当没停，不能停，不能不停啊，停下来。后来我去试试看。在几秒当中，我到底要用这个中华民国流亡政府的驾照呢、行照给他看呢，还是用咱的台湾民政府、台湾政府的身份证看卖，有到底有什么力，有什么困难哦？然后在那个几秒钟，好去看卖，我就拿出台湾身份证。他说驾照、行照，我没有说我没有。台后一看台湾身份证的，台湾政府身份证一看，哦，他看我，然后又看，咦，人一样啊。然后他走到那个后我的牌照后面，哎，还好我没有换那个 USMG 牌照号码啊，啊，没菜啊，他那时候还没有换呢。后来我就在巴古米亚来看到他就。用打电话，然后就来了，先生啊，立马翘手啊，你还是超速啊，超速23公里，后啊，那没有办法就开了，那开了也没有要我说列个驾照什么那个还有行照，没有跟我讲，他就超，反正他赚到了嘛，摊掉了，我要给呢。但是我们秘书长说不能违法哦，不要像我违法那是超速啊，无在迄个3000块，敢在3600还是我哦3600哦，我还没立呢，我还在讲要不要立啊，是不是要等到明年呢？加倍啊，加倍哦，哦哦，安尼。也是要教的，也是要教，乖乖的，把你别给了，你别给了，白说了。好，连蔡英文，我们也看到，在吕登辉里面，他自己的很多的论述，他也知道说流亡政府，那美国副国务卿他也警告台湾独立意味着战争，所以公投也是战争。那秘书长，我记得秘书长他也讲过，奇怪，恁台湾人遐尼乖呀、啊，公道嘛是爱好流亡政府的人，中国人安尼同齐投什么投票，安尼公平无？咦，有真的有样哦，真的不错啊！我们这样思考，流亡政府的人怎么可以跟我们公投？他们400万。那美国政府就情报局就告诉我们的秘书长说，恁台湾人本土台湾人是到底偌济人口啊？说2000-2300万啊！你嘛，迄个流亡政府的中国人也把它包括在里面吗？哦，对啊，应该分开啊。那因是400万，所以。应该本土台湾人，还是住伫台湾的台湾人，应该是1900万呢？为什么要让400万的合在一起呢？秘书长我也记得，他也讲过，在几年前，
中国人中国小姐嫁到台湾人，将近三四十万，听说四十多万了。中国小姐不管是结婚假结婚也好，然后她那么多岸边也好，有很多中国小姐借故结婚，然后又很多去很多岸边了，不像那么多的岸边是下面我们摘了哈。然后他们这个最先是八年住在台湾就可以拿到身份证，就可以投票啦。然后现在盖罪两年六年了，然后六年住在台湾就可以拿到身份证啦。古年开始听人讲，你为盖罪两年，两年会当领流亡中华民国的国民身份证，会当投票。哇，这些越来越厉害，所以他们已经有四十万的人口在等待。阿伯选举就已经有四十几万，不是刚刚是去了四十几万哦，连那个台商啊，在袂当，迄、那个两字袂当讲哦，中国中国啊，讲那个两个字，那个大哦，两个字不是那个岸边，要小心啊。那个中国，那现在改那个台商两百万，好了，不要说全部都进来投票好了，说一百万好了啊，不要好了，那二三十万给民进党好了，那七十几万加四十万，至少一百十万。一雄的票，那还没有选举就已经预备去，哇，他们就一百多万了。那当然，在他的游戏规则，没办法赢啊。所以还是乖乖听台湾民进户，好不？啊，你好不？哇，好，所以在。连阿扁他也自己 清楚说流亡政府。阿扁在第二任选举总统的时候，他说我一定会改变这个中华民国，甚至成为台湾共和国。结果他当选了，他一看中华民国就是要就任这个中华民国总统的时候，宣誓我是中华民国、第几届的中华民国总统阿扁，他没有讲说阿扁哈，陈水扁。好，然后宣誓。第二个，我要实现中华民国宪法。哎，不是台湾宪法呢，宪法不是台湾宪法呢，是中华民国，是中华民国宪法呢。然后我要。保护中华民国国民，不是台湾人呢，哇，骗个，然后假若违背誓约104条底下弹，等什么呢？死刑一条。所以阿扁讲，我做无到，做无到就是做无到。我做不到就是做不到嘛，当然做不到，不然他判死刑了，啊，太逃，所以他也乖乖说，啊呢，伊嘛是流亡政府，他真的是流亡到岸边里面的，只有几平方公尺而已了，好可怜。那在国务卿里面，美国国务卿他说 ，I will be back as you。我要回到，我要返回亚洲，好，这个是他们很清楚的。那其实早就已经进入了。那我们新竹县的五峰乡乐山基地，我几个教友，因为我曾经在那边当照顾一间教会，我的教友青年跑到乐山去照顾路那个雷达站，哇，牧师啊！雷达站雷达好大啊，我一看，哇，那边有美国人呢，我们不能进去呢。外围是流亡的原住民在那边照顾，但是里面那听
我们的秘书长讲说有24个美军在里面照顾。那现在科技的反飞弹的一些系统也已经进入在我们国内，那也多已经多装设好了。所以美国人做他不做没有担当没有担保的事情，他做保证安保障的事情。所以今天我们来到这个地方，我们也学习，我们也有这样的自信心。那在这种情况之下，我们看看为什么太多的为什么。你请问一下我们同心，李登辉为什么说只有动神而不能废神的原因？有的人听过哈啊，原来这个动神跟废神呢，好，这边在国际法战争法里面，台湾设立就两个部门，这个是美国政府美国军事政府委托蒋介石这个集团的人呢，你们要去帮助管理台湾，要至少要做这个两件事情。第一个是台湾行政长官公署，也就是要做人民政府的一个预备工作，好，所以第二个是台湾这个台湾军备总司令部呢，现在变成应该是当时日本台湾的军政府。那前面的台湾行政长官公署呢，他们把它当作省政府来看，已经改成台湾省政府。所以李登辉那时候想要废省的时候，美国极力的反对，不能废，你一旦废掉，你人民政府的存在就没有了。所以这个是特别一直行政长官公署，这个是他们自己改编的，那实际上就是应该是人民政府的一个前身。那这个台湾警备司令部这些专门抓人的、哦、哇，这些专门把人不平等的待遇不公义的事情几乎都在他们的身上抓得一清二楚。然后这个实际上是一个日本台湾的军政府前身。那这些碰到1947年你在是什么年？李立八228事件。那听说他们当时的流亡政府的省政府，他们要记录有12万多的人有名字，但是看不到人，所以记就至少看不到的人，但是有名单，表示人不晓得往哪里去，所以据说是228事件的受害者。那这些蛮可怜。然后一直到38年的戒严，这些都是在流亡政权里面，还好因为有美国军事政府在掌控下。所以因为美国虽然它是美国军政府掌控我们台湾，但是很多的人权受不到。所以2006年10月24日，林志森我们的秘书长一共228个人控告美国政府。那控告美国政府在那种情况，因为你既然交代委托蒋介石这个集团，你应该来帮助指导他们为什么惨杀了这个228事件，然后摆设恐怖一直到现在。我们原来计划9月应该要播我们台湾民政府的一些的论述，但是因为也是被 NCC 掌控，所以没有办法进入到电视里面来播我们台湾民政府的节目，所以还在协调中。是不是没告急？
啊，反正 这些流亡的就是要抓钱呐、啊。然后我愣住，我们有一个我的同心，我的高沙族的一个副主席告诉我说，现在哈、哦、台湾人民吃紧，那这个流亡政府是紧吃，哦，紧紧叫，哇、哦，尽量叫，哇、哦，尽量吃哦，尽量贪呐、啊，哇，什么都来。哦，阿内哇，不必到那边了，因为民政府已经起来了。阿内好不？阿内好不？有信心不？我拍手，大家还没关系，今天还没有信心没关系，到了明天一定要有信心哈。好，我们看看刚刚所讲的，没有办法废审，是美国反对，所以。在我们秘书长的控告之下，地方法院然后进入到高等法院，然后五项判决，原来美国国务院有两次抗辩我们秘书长，我们民政府前身这些控告的事情，是第一个说这个都是政治案件，这都是政治案件啊，不当辩论，所以不能辩论，因为这个都是政治案件，所以两次都这样去抗告美国法院，结果美国法院驳回这个国务院的说政治案件，所以继续上诉，所以今天高等法院判决五个项目，好，可能你们有听过了哈，第一个。五个项目，我们从这边，我们还不要看，我等于是我自己考我自己了哈。五个项目，第一个，美国法院判决，台湾本土台湾人没有国籍 ，stateless 就是不是没有国家，就是你没有国籍。那国籍是有效忠对象，所以我们被强迫的，或者是当兵的。哦、听说以后当过兵的、哦、我们尽量、哦、要执政以后啊，没有说要等到要大家靠大家去吸收更多的身份证，然后才有机会有那个好的勒密、哦、以后当过兵的蛮不错的一个福气。那第二个是现在的政府是国际不承认的政府。第三个，我台湾人民还是活在政治炼狱中。那政治炼狱中就是像选举，哦、选举哈、哦，哇，高沙族最高兴了。我们几个高沙族的部落哈、哦，他说，去门哈，啊，别门，卖乖哦，嗯，后面的门都要关哦，给乖。他在生气了。哦，后面的门不能关哦，因为晚上就哇，而且是第二天早上，水沟呢都是猪毛塞住了，为什么？杀猪啊，太低啊，哦，因为太多的猪啊，不必上山工作了，不必去抓山猪了，因为有人猪，呵呵，那个岸边的人他送很多猪，所以水沟都是猪猪毛啊，哇，这些都是多的事，那这些事实际上是讽刺了哈。那我们看看刚刚谈的。有说啊，我是台湾总统，哦，结果跑到外面也是说台湾总统，那都是在骗我们，哪里有过选举台湾总统？没有。那这个刚刚所讲的这个流亡政府的，实际上在1949年10月1号就，中华人民共和国在中国北京宣告建国。
中华民国只有短短38年就走入历史，所以我们也会看到有一个看棒，不是吗？在京，他们的京都，叫1911年到1949年，所以中华民国到这个1949年就结束这个名称。那跑到哪里去？那个是灭亡，但是还是存留跑到这个台湾人公台湾人啊，在一起哇，还要喂他喂饱呢，喂饱还要骂呢，他还要骂，还要咬你，我安尼啊。好，这些都是会，碰到自由选举，以为说这个就是我们真正的台湾人自由选举，说，非常开放，这个真的是不自由。被强迫，然后庄脚的庄脚，钱都杀的，然后啊，你也几千，我两千呢，啊，你那个五千呢，哈，买啦，到最后一天啊，你到五千，到一万，平地不是很清楚，高沙族部落现在还有，高沙族还有，人少哈，嗯。人少不是人少、哦、人少。好，这个都是我们平常所碰到的，以为说自由选举，但是很可怜，都被骗。好，特别是他们的认为的党旗呢，陈云南来了，哇，怎么收起来？哇，而且被警察拉到一边，连那个自己的体育馆在那边拿自己的这个。中华民国的党旗还是被拉扯，好可怜啊。那我们要怎么去做？当然我们就要争取权益。那我们怎么去争取权益？我们一定要清楚台湾民政府的论述。那台湾民政府的论述，我们可以从这个地方得到更好的一个权益。那我们很清楚，不是这个第二次世界大战在太平洋战区是不是中国的战区？他们以为说啊，我们中国哇一次，所以趁机会都仇日啊，哦，从过去到现在，他们中国人连这边的流亡政府的中国人，马西赶快哦，在那边一直仇日，想尽办法。但是我们高沙族在60、70岁以上，他们非常。怀念日本，哦、像我的阿伯哦，我就是个霓虹色心哇，霓虹帝国的修理咯，霓虹色心哇，嘿，我打，哎呦，我讲的，我讲好高兴，哇，连那个倒下来了，连喝醉了，哇，他是个霓虹色心哇，他真的很怀念，因为他当过那个短期的受训连的警察，所以他非常怀念。所以他的有一个儿子也会喝酒，每次说：“嘿嘿，霓虹色心哇，怎么学习爸爸一样？我那个堂弟啊，我说不要喝了，不要破坏自己的身体啊。”好，我们很清楚，中华民国流亡政府只不过是代管台湾。然后，那我们怎么留下一代呢？那我们看看，在。有没有看过流亡中华民国政权对台湾民政府的有一些惧怕感有听过吗？我们上一次4月27号的时候，今年4月27号，我们有6个宣传车，我们那个牌照号码我们没有写中华民国的牌照号码，只有写 ABCDEF 6部宣传车跑到南崁街上去那边宣传台湾民政府，后来年轻那个流亡政府的警察就来拦截，哇，有人控告，奇怪，这六部车子没有写牌照号码，怎么都是 ABCD， 这个哪里来的啊，干什么啊，哇，马上就把他拦起来。哦，有我们的那个童心哦，满笑脸，然后就跟他们像
在边争论，恁是流亡流亡的中华民国，我是台湾民政府啊！台湾民政府他们没有听过，那有驾照吗？有行照吗？都没有给他们，就好哦、给他们看那个台湾政府，后来就带到警察局，那警察局就碰到他们的组长，那组长蛮客气，一谈谈谈谈谈。好了，好好好，那可能打电话到 AIT 美国在台协会，还有他们的上面的人，最后就好好安尼，好好行这样，啊，无代志啊。然后中兴大学台南的，新营那个地方，他们要扩展、扩大他们的学校一些的实验区，里面有希拉雅。希拉雅35、36户在那边，已经在日本时代就住在那边，然后强制用中华民国的法院、地方法院强制说强制拆除，好，这个命令就下来。那我们民政府的重要人物就到法院，然后跟他们接洽。还好，因为当中有万长老他们来受过训练。就拿美国国旗还有我们台湾民政府的旗帜插在希拉雅的我们高沙族同胞的家里，那强制拆除早上的公文，然后下午的公文说免拆除了，哇，就他们愣住啊，一直到现在，所以到现在连听说了哈，要超到500多辆在全台湾跑来跑去 USMG 的牌照号码，不过秘书长没有鼓励我们要去、哦等到执政的时候啊，那不要紧、哦、不过讨共识有的人还在走了、哦、好，那我们原住民想要说赶快赶快去拿，赶快去买，哇，这个我们亲自跑到街上，我说等一下，倒倒来，倒倒来。我跟他们说，不要太快，等一下，我们忍耐一下嘛。我已经等了67年了，还没办法等到这个一年哦。啊，你们是爱等哦，爱吞论起来哈。好，这些都可以，这些历史都内容都在我们新台湾论的。我们看看这个马关条约，在日本政府在去年，应该是今年，他们参议院就向他们的外务省总理来问几个问题，说到底我们放在第二次世界大战放弃台湾是放弃什么？好，问这样的问题，结果过7天到9天呢，就回复说，我们放弃是只不过是放弃管理权，因为所有权状是在日本天皇，所以日本政府只不过是受日本天皇人民委托这个人民组织的这个。日本政府，所以秘书长讲说，这个现在的日本政府应该是自治政府，而真正的大日本帝国的国家呢，还没有完全暴露出来，要等到我们台湾民政府。那台湾民政府一出现，所以秘书长蛮聪明的，我很佩服他的才华，还有我们几个内阁人员。现在用什么？先牵引美国，然后牵动日本。那用什么牵引美国呢？控告美国，给他控告，让他发现说，哎，哇，我们这个义务没有尽到这个义务，有权利，但是没有义务啊。我们在人权方面真的是疏忽了，不只是疏忽，而且是真的是忽略了台湾人民的需要，所以控告以后呢，最后美国国务院就放弃抗辩权。
所以我谈到，我就谈到第四项说，第三项是台湾，我们还活在政治炼狱中。那第四项高等法院的判决，第四项就是，现在国务院你们要关心原告者他的诉讼的内容，你们要善处，要帮助他们回到人权的地位，也回到正常的地位。所以很多背后都谈，一直到现在美国都在帮助我们，不只是美军进来，而且你看在内湖的美军最重要的一个基地呢，已经在应该是明年做好了，连里面地下室都有坦克车都可以走来走去了。所以可见一斑，美国早就已经预备来帮助我们台湾。所以到这个情况呢，所以我们最后的判决就是让台湾还是属于美国的主要占领权。那这些的词句跟论述都在我们这几天都可以多听，而且都可以学到。那唯一关键性就是我们如何在现在的生活里面，我们要怎么去把公益和平来建构起来，成为在爱的彼此当中呢，活在我们现在的台湾的生活，你我们都有这样的责任。那最后当然这些的教育下，我们必须要清楚，因为时间的关系，还是喜欢用圣经的话语，有一句话，米迦书6:8，上帝所要的是什么？只要行公义，好怜悯，存谦卑的心，与你的上帝同行。其实这个上帝虽然是基督教的上帝，但是整个宇宙万物的上天还是用 God， 还是真正的主在那边。不论是哪一个宗教，真正行善的最后的目标者就是我们基督教所讲的上帝。那当然不是在那边为了英雄人物了，以后岳飞也把他当作神明。你看那个我们泰尔族的宜兰地区太平山呢、太平山的那些本来要做马告国家公园的很多的树木，什么有岳飞啦，还有什么中国的英雄名字都列在这个各树木列在里面。我说告家来，这个中国人跑到我们山上了，跟我们没有关系，那么多的岸边跑到这边山上，改要改要怎么改？等到我们台湾民政府安尼好不？王志明好不？好，多谢。我听到感觉安怎？非常好，对不对？来，掌声过来鼓励一下。好，今日啊，休息5分钟哈。